今年四季都也靓仔。有人。像那个品种，别人可以吃软饭嘛？村长暗自望眼，你干嘛中奖了，肥猴？可惜哦。那八哥，你眼光大嘞，那包吃包住呀。是你我见你要弄出同好料啊，厨师级咩哈？嘿，我见到个生意点好，人家带你去吃饭了啊！嘿，俺平常伢爹恁死狗，你帮不赢不赢俺咯？就做海捞哎！你敢西南不？西南呀，你没公平公司咩？做海捞哎！但以前两家最好是两家老店，俺好吃没有？嘿，我还是贪污不？夜猫肥总，你好吃哦！天天嘛，用食开成热锅了，我就分量嘛。我等你去吃了地方，你做咩吧？你慢慢吃啊，等你今天买单都跌了。用哪买单？